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，又到了深夜露营开箱时段哦，也不会很深夜啦，其实现在是晚上十点多。好，这一个一大箱又是什么呢？这是挪克 Nature High 的乐宴二双头气炉，一个主菜的炉。 代号呢是 C N H 二二 C J 零四六沙颜色的这个双头炉，也是非常漂亮的一个炉。好，话不多说，我们就来开箱吧。要谢谢这位叫夫万的朋友借我做这个开箱哦。好，一打开箱子，里面的画面是这样的哦，就是这一个炉啦。感觉保护做得很好哦。 先拿出来看看吧。左右两边都有这一个。箱子里面还有什么呢？摩克的这个贴纸，还有这一个啊，气炉，这个煤气的这一个啊气罐的转接头、嗯。它配置的是其实是那种高山型的那个气罐哦。 并不是那种我们最常用的、收藏的火锅的那一种气管，这个是扭旋转式的，不是那种卡式的气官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炉吧。好，首先看一下外表，这个表面呢，就是这一个所谓砂颜色的这一个、啊、的这一个喽。 上面就有这一个挪克 Nature High 的这个标志啊，是比较属于亮面，也不太亮啊，就是但是也不是粗面，是滑面的这一个呃材质铁的。好，看一下下面呢，这里呢就有两个这一个铁角，就可以把它啊把它打开的话，就可以做一个高度的变化了。 所以呢，把、啊、把这个脚打开呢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高度。嗯，所以离这个桌面呢，其实有一个蛮好的距离，所以无论是放在什么桌子，都不怕那一个火的热度会弄到啊这个，不会弄到这个桌子的表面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旁边呢，这里就是这个进气口喽，接上那个附带的这一个。 炉的那个管，可以看到吗？这里就有一个锁扣，两边都有的，对，就可以把这一个炉扣起来。好，把这个锁扣打开呢，就看到这个里面喽。好了，我们来看看吧。好，这个炉一打开呢，的画面就是这样哦，开箱的画面，里面就附带了这个说明手册，有一个保护套。 好，这一个炉就是长这个样的哦。好，可以看到吗？这一个表面是，这个架子呢是可以拆卸的哦。所以总共有两个炉，看起来都是一样的、哦。嗯，好，这个这里呢就可以看到有这个啊打火的这一个头，两个都是有的，看到吗？这一个打火的这一个装置是这样的。 看下去的时候就可以看到这一个火星。然后这个就是旋转钮开关，嗯，调整这一个火焰的强度。嗯、这个钮呢就是塑料的，这些也是这个，这个就是铁制的，但是这一个是塑料的。好，这里呢就有一个把手，是一个实木的一个把手哦。 这里连接的呢，就是一个不锈钢的材质。好，这个炉面呢，这个表面也是有点带拉丝状，但是摸起来是平滑的这一个表面哦、嗯。好，这里呢也是比较简洁了，简洁的一个啊情况。好，所以整个炉看起来呢就是这样的哦，好，我们来。 绕一圈看一看吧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吗？其实它的这一个盖呢是蛮高大的，所以可以阻挡这一面的风。好，但是左右两面可能要做一些阻挡。嗯，嗯，后面呢就有这一个非常醒目的这一个内 g h 的这个标志。这里看起来是有一些散热孔的这样子的一个设计。 好，用这一个三百六十度，那大,大家看一看咯好，这里呢其实还有一个非常漂亮精致的这个挪克的的这一个名牌哟、哦。好，这个就是那个锁扣，是一个铁制的一个锁扣哦。嗯，给我感觉是蛮精致的哦，这一个木也是非常的顺滑的。 下面呢，这一个啊铁角呢，看起来就像是那种啊、呃，铸铁的那种啊、呃、材质、嗯，是有点粗犷的，但是不会割手哦。好、啊，我们看一下侧面这里呢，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啊蝴蝶的这一个锁扣，后面呢就是这样子的，这样子的一个锁扣哦。 其实、就是有一圈的这一个啊，不锈钢的这一个整一整个一个环，就是那个炉面的那个不锈钢，所以它是一个整体的，对。 可以看得到，其实这个盖呢，其实可以固定在不同的这个位置，所以它是有一定的这个阻力的。所以根据需需求不同，可以做不同的角度的调整。现在这个就是叫做啊，诺克的乐燕二的一个双头气炉咯，看起来是不错哦，好。 好，今天的啊这一个开箱就做到这里喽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浩润成的生活频道，为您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，拜拜。